安江是占族同胞的大型聚居区之一，是位于九龙江源头的省份。作为一个农业省份，安江有很多特别之处，既有平原，也有山峰，还与柬埔寨接壤。安江现有九个占族同胞新村，分别属于九个社坊，有5000多户人家，共17000多人，主要集中在新州乡和安富县，少部分在珠富县、珠城县和龙川市。如今安江的占族村还保存着许多占族物质和精神生活的特征。安江占族同胞主要以手工编织纺织行业、农业、打鱼为生。近年来，伴随着祖国的发展浪潮，多户占族家庭也开始做生意了，特别是土布锦缎纺织行业已成为他们发展家庭经济的主力。这也是占族同胞保存和发挥民族文化本色的方法。当人们来到占族村，第一印象是平和与清静，威严气派的圣堂矗立在眼前。其中建筑艺术较为独到的是贾米尔阿扎尔圣堂。这座圣堂坐落在珠峰占族村，这座乡村位于后江边上，民风淳朴，环境清幽，如梦似幻。圣堂建于1959年，以白色和绿色作为主色调。步入圣堂大门，两边是小型的墓园，矗立着朴素的石碑。这座墓园由来已久，据当地人说，这里是安葬越南各处回教信徒的地点。之所以在进入圣堂之前要先经过墓园，蕴含着深刻的哲理。人类从尘土中诞生，又回到尘土中去，所以人生在世应该避免恶行，多行善举，经常布施。穿过墓园就进入圣堂内部，装饰着月牙和繁星。按照回教的观点，月牙是回教阴历的象征，而繁星则象征着诚心诚意跟随安拉。圣堂大门门框上的花纹充满着古代建筑的印记，穹顶高大宽敞，这也是回教建筑的特征。圣堂内部是精巧的石柱，这里被视为我们国家最美的回教圣堂。圣堂旁边是学社区，是占族青少年学习占族语言、古兰经和生活道德礼仪的地方。几乎所有的越南占族同胞都是回教徒，所以圣堂具有很重要的地位，既是宗教生活的场所，也是教授文字、礼仪、道德和人格的地方。每个chùa đều có một cái phòng học giải triết lý về đạo, đạo Hồi giáo, đạo Islam đó. 每一座圣堂都开设班级，教授古兰经教理。最近几年，这里开设了内助班，供学生学习古兰经，穷人的孩子都到这里学习。Kinh Quran cũng là kim chỉ nam để mà sinh hoạt, để mà hàng ngày và cũng bên cạnh đó là sinh hoạt tôn giáo. Thì muốn duy trì cái đó thì phải có những cái lớp học. Thánh đường. 古兰经是日常生活和宗教生活的指南针。为了维持这一点，就必须有学堂。回教圣堂都有班级教授古兰经的教理，让孩子们知道宗教生活中礼拜的方法。
白天他们正常上学，晚上到圣堂学习教理，让他们既有普通知识，也有宗教知识。我们国家总是从多个方面帮助维持这些课程。现如今，到圣堂来过宗教生活的居民当中，有医生、老师、工程师等职业。经过国家的宣传，占族同胞都知道，只有这样学习才能维持诵读古兰经。这座圣堂是宗教生活和集体生活的场所，也是宣传党和国家政策主张的场所。如果贾米尔阿扎尔圣堂是以独到的门前墓园而驰名，那穆巴拉克回教圣堂则有另一个独到的特征，散发出神秘、精巧、壮丽之美。这座圣堂被公认为国家艺术建筑遗迹。穆巴拉克圣堂建于1750年年初，后面经过四次修整，最近的一次是1965年。圣堂按照中东的建筑风格修建，精巧华美。其独特之处就是一条条狭长的走廊。回教圣堂建筑与其他宗教的不同之处是，回教圣堂的正殿没有神台或神像，因为根据回教的观点，他们唯一公认的全能主宰就是安拉，但安拉没有具体的形象，是无处不在的真主。因此，回教圣堂的正殿完全是放空的。回教严禁使用人和动物的形象，所以圣堂的装饰艺术主要是花纹和实物，如各种花叶、藤蔓和各种圆形、方形、日字形、多边形、波浪形、星形、拱形、月牙等几何图案。其中最突出的就是月牙和五芒星图案，以不同的样式装饰其中。总体来看，安江回教圣堂的建筑都带有南部地区占族同胞的文化特色。安江占族乡不仅有圣堂，还拥有数百年历史、保存完好的木质高脚屋。这些精美的高脚屋都是用各种高强度的木材建成，能承受雨水的浸泡。高脚屋门前都有木质楼梯和门，门的高度都要低于一般人的身高，意思是当客人走进家门时都要鞠躬问好。在参观完几座圣堂和高脚屋之后，我们沿着小路深入占族人的村落，就能隐约听到织布机的嗡嗡声。温柔美丽的占族姑娘坐在织布机前织土布锦缎的景象，是占族村庄的一道美丽风景。各路研究资料表明，安江占族同胞土布织锦的手艺十分古老，历史上一度十分兴盛。鼎盛时期，当地几乎每一户占族家庭都有一架土布纺车，用于家用和制作商品与其他地方交换。如今，安江占族同胞土布织锦行业主要集中在新珠社珠峰乡和安富县多福乡。除了满足织布市场的需求外，维持和发展土布织锦行业是占族人保持民族本色、保存传统和发展旅游文化的方法。对于占族妇女来说，在她们长大成人的过程中，土布织锦手艺是不可或缺的。
通常在10到12岁，小女孩们就能接触纺织业最简单的操作。到17、18岁，几乎所有的安江占族少女都能熟练掌握纺织土布锦缎的各道工序。安江省占族人土布锦缎最显著的特征是花纹呈方形，当中有波涛、云彩、花朵、灯笼等图案，装饰在纱笼、领巾、手提包等一些常见的产品上。这些产品都是用传统的木质纺车手工编织的，精巧的颜色、花纹组合成了栩栩如生的自然、人物、祭祀、风俗习惯等内容。占族同胞土布锦缎的颜色是用树脂、皮壳、水果或昆虫分泌物染成的，所以色彩美丽而持久。这些染线和染布的技术是安江占族同胞世代相传的秘诀。此外，这些土布锦绣产品还有一个特色是花纹的造型、配色、布局等。占族人纺织技术的特色是让花纹从布上凸起来，但横向的路线却不会遮盖在各种颜色之间。除了各种传统花纹，他们还引入一些新的花纹风格，让别处之美与传统花纹风格相结合，使得产品更加生动和具有新鲜感。在安江省的西北方向，便是珠峰古村的所在地，属于新珠社。珠峰古村不仅具有浓郁的边境地区占族文化的特征，还是保存土布织锦传统工艺的地点。从前，占族人移居到新珠社生活，同时带来了本民族的纺织工艺。时光荏苒，占族人土布织锦工艺逐渐在珠峰社、凤帅村还有新珠社形成和发展起来。听村里的老寿星们说，珠峰村的占族土布织锦工艺已经有100多年的历史了。以前占族人家家户户都至少有一台纺车，所有的占族妇女都通晓纺织工艺。占族人的土布织锦产品常跟当地人的日常生活联系在一起，如衣服、裙子、头巾、纱笼、斗笠等，上面的颜色和花纹也是多种多样，有纺锤、锯齿、灯笼、方框、细条纹。如今占族人在市场需求的基础上开发了许多新产品，如香袋、钥匙坠、背包、钱包等。同时，他们还引入了一些新奇的花纹，与本民族的传统纹饰相结合，创造出新的花纹、网纹、波涛、云纹、花朵等。生动之余，仍保持传统本色。即便是最简单的产品，也要花上10几道工序。平均每位专职的土锦纺织师傅一天也只能纺出2米女士纱笼或4米男士纱笼。现在占族的土锦跟以前有很大的不同，但仍保留有传统的花纹，这都是珠峰村土布织锦手艺人的功劳。珠峰村的土锦质地柔软，能很好地展现女性的身材曲线，又因为色彩的搭配、纺织技术、花纹的造型乃至总体的布局而带有一些神秘色彩，形成了九龙江源头地区独到的文化特色。起初纺织行业都是手工，那时的产品主要用于本民族服饰的日常需要，但之后随着现代纺织工艺的引进，
提高了生产效率，降低了成本。于是湛族的土布织锦就因为成本高，产品比工业纺织品贵，而不再受人们青睐。很多手工业者纷纷放弃了手艺，去寻找别的工作。以前四处游走买卖土布的商贩也慢慢少了，但仍有一部分手工业者坚守传统纺织工艺。Tôi đây còn giữ cái nghề truyền thống của dân tộc Chăm ở đây, như là nghề này nó ba đời rồi mới tới tôi. Còn cái nét làm của tôi giờ thổ cẩm với lại khăn rằn. 我还在这儿坚守着湛族传统纺织工艺。这个行业到我这儿已经是第三代了。我用土布做一些毛巾在本地卖，要花费六道工序。首先要买丝线回来染，染好了拿去晒，晾干装上竹筒后，装好经线就开始纺织产品了。我爷爷那一辈织布可复杂了，丝线都是手工做的，而不像现在都是去买。我保留的是现在我做的六道工序。土布织锦工艺从我祖辈、父辈传到我这里。我这一代面临的困难是很多人都放弃了，还在坚持的人很少。我之所以还能坚守手工纺织行业，是因为我懂得上一些旅游网站去做宣传，能够吸引到游客。我做的产品有销售场所，另外我还会向游客介绍一些湛族文化特色。我这里布置了一个婚房，是女方的婚房，让游客参观，了解湛族人的传统风俗，还可以拍照，我也能增加一些收入。所以来这里的游客很多，产品销路很不错。我这的产品也有一些独到之处，所以每天的收入也够我们家庭的开销。其他坚守行业的人们也都有较好的收入，能够让孩子上学，满足其他花费。多福湛族村主要集中在安富乡河包二屯一带，形成于100多年前。有人说，河包一词在湛族语中的意思是丝绸卷。如果真是这样，那我们就可以断定，这里的土布织锦行业是从这个村落形成的时候就有了。多福的湛族人是土锦行业的祖师爷，这里远近闻名的产品是回教妇女传统服装上的各种纺织、编制、刺绣、打磨而成的精巧纹饰。产品独特的美感一直很受欢迎。1975到1985这十年间，虽然丝线和染料的供应不足，但当地土锦纺织业依然兴旺，客人很多。人们常用土布制成的浴巾。那时多福乡家家户户都有2到3台纺车，特别是到了祭祀的季节，围巾卖得很好。后来由于现代纺织工艺的引入，手工纺织品卖不动了，所以土锦主要卖给游客作为纪念品。从1992年开始，各个土锦纺织点开始接待从诸堵市来的游客，他们很喜欢这些手工制品，特别是披肩。由此很多家庭得以提高收入。直到现在，土布织锦仍然是多福乡家家户户发展经济的重要手段。这个传统行业从爷爷奶奶传给妈妈，妈妈再传给儿女，儿女传给孙侄。土布织锦行业也能养活家庭，既能养家糊口，又能保存父母留下来的印记。我也不想失去这些印记。对于安江省的湛族同胞来说，土
土布织锦行业既是经济来源，也是保存民族文化的方式。在工业化现代化的时代，占族同胞的土布织锦行业也像全国其他传统行业一样，经历了一些困难时期，甚至面临失传的危机。但凭借国家对传统手艺的资金扶持和全新旅游门类的开发，占族人的纺织业已经悄然发生变革，逐步适应了社会形势，开始慢慢向前发展。多福乡祖国镇县一直十分关心荷包二屯占族同胞的生活。每年祖国镇县都宣传动员占族同胞落实党的法律政策，另外还关心他们的精神文化生活。近几年，安江省的各个占族同胞土锦纺织村开始接待游客，包括外国游客。虽然数量不多，但这是行业村与旅游业相结合、共同发展的积极信号。旅游业和传统文化的结合，不仅帮助占族同胞增加收入、提高生活质量，还帮助当地人提升了自信。国家层面的扶持和占族同胞保存传统、保持本色的意识，为安江省土布织锦行业的兴盛和可持续发展带来了希望。说到传统行业，多福乡占族村也跟安江的其他占族村一样，主业都是编织，而且形成了一个行业村。从安江省到地方政府都十分关心占族文化的保存工作，所以省里组织了占族旅游文化日。多福占族村也把纺织行业带去参加文化日的活动了。安江省的占族人肯为自己历史悠久的纺织业而自豪。要想制作出精巧高品质的产品，纺织业者要花费很多时间，经过多道工序，所以他们十分珍视本民族的传统价值。每道工序、每次操作都倾注了自己的心血。凭借着手工纺织工艺，加上用天然原料浸染的丝线，所以产品的颜色鲜艳持久且独具特色，不会跟其他地方的纺织产品混淆。安江省占族人的土锦产品在市场上很受欢迎，很多游客都慕名购买。安江占族土锦为本民族的灿烂文化增添了一抹亮色。从这些手工艺村中出产的产品，不仅在国内创造价值，还出口到国外。当你走进安江占族土布织锦手工业村，看到一座座盛唐和高脚屋，还有传统纺织手工业村，可以清楚地看到传统文化之美与现代生活的结合。人们得以沉浸在一个亲切亲近的空间里，体验当地人平静简朴的生活，感受到占族人的精神无处不在，蕴含在绚丽图锦的每条丝线之中。